哟，诸位好，我是曼，欢迎来到阿伟 Mark Two。我只转生的第六话相当于前五集超级炫酷的打戏，本期的剧情转回了，跟美少女相伴的日常来了。这种剧情才有看轻小说的味道嘛。不过卢迪这个咸猪手还是舍不得。爱丽丝揍得好啊！相较于前几话优秀的改编，本集比较奇怪，删减了卢迪敏锐地观察到爱丽丝焦躁的情绪，并跟其他教导爱丽丝的老师开会，用自己作为现代人的理念提出了要给爱丽丝设置固定假期的决定，而在本集中一笔带过，没能把卢迪拥有前世记忆并且相对这些中世纪人理念更加先进的一面表现出来，反倒是放大了不少他因为前世遗毒而猥琐的一面。不过这都是制作方蓄意而为。在动画第四集播出后的特番，四位女声优纷纷赞扬山田智和的恶心演技实在是太强了。第一集卢迪戴着面具的猥琐笑其实重录了好几次，音响监督才给过，甚至让女声优们自由讨论保罗出轨的问题。关于他具体的批判部分还得收费才能观看，实在是太高了。正好我们这里也讲到了现代人与中世纪人理念上的区别。在上期影片中，马克也有提到，无知准生的世界观虽然设定在剑与魔法的异世界，本集中出现的空中要塞可以说是一个重要划分线。空中要塞的主人贾龙王佩尔吉乌斯是在第三次人魔战争，也就是拉普拉斯战役中击败魔神拉普拉斯的三英雄之一。在这个世界曾经爆发过三次人魔大战，前两次是由魔界大帝率领的魔族军队，而第三次则是在魔界大帝沉睡期间，由统一了魔大陆建立了魔界帝国的魔神拉普拉斯发起，当然他最终战败了。麦克解说过的洛基西外传中也有提到过，现在的魔大陆已经没有一个作为实体的国家存在，但是由于拉普拉斯一度占领整个中央大陆，导致人类文明几乎毁灭，大量技术失传，而作为重新开始的标志，现在异世界人所用的历法假龙历就是用假龙王佩尔吉乌斯的称号命名。他拥有施展神级召唤魔术与结界魔法的能力，与麾下12名使徒一起作战时，战斗力在9级这个段位是这个世界最顶尖的水平。居住在悬浮飞行的空中城堡，时刻监督着世界的变化，有点正义的伙伴的味道。不过也足以看出，这个世界的魔术水平虽然有所衰退，但是并不低下。可高魔世界观下，人们生活教育理念与现代人差距还是大。类似隔壁小书痴靠造纸术震惊世界，卢迪这边情况也差不多。其实前世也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人物，但是靠了一点小聪明以及孩童的外表就被当成天才对待。顺带一提，卢迪这些猥琐行为能被原谅，还是因为他顶着小孩外表以及格瑞拉特家族好色血统的原因，能被大家理解动机不纯粹，也确实需要铁拳教育。当然除去这些观念上的差别，居住的环境也跟现代有非常大的差距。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动画第一集跟第四集，卢迪以莉莉亚洗澡的方式，并不像日本传统的泡澡，当然没有花洒，也不可能是淋浴，而是用热水擦拭自己的身体。中世纪西欧的澡堂大多是男女混浴，被认为是发生性行为和卖淫的场所。同时由于宗教观念，频繁洗澡会导致懒惰与肥胖，所以中世纪人洗澡并不多，大概就是一个月洗一次的样子。洛奇西外传中漂泊流离的冒险者洛奇西就是大概一个月一次休整时才会找机会洗澡，后续也会有剧情表现这一点。异世界人味儿真大，卢迪家爱卫生的程度在这个世界观下可以说是异类了。保罗在第二集练完剑之后马上就洗了澡，这都要归功于塞尼斯。冈本学监督的访谈中也提到，好不容易都转生，就取了中世纪比较好的部分，假如比现实社会还惨，故事就没法成立了。在15世纪瘟疫爆发后，澡堂基本全部关闭，最常见的清洗方式就是用热水擦拭身体。动画第三话，卢迪带着西路飞一起到了自家的房间洗澡，并且需要相互擦拭身体才能洗干净，也因此发现了西路飞的女儿身闹了个乌龙。而第一话塞尼斯为卢迪擦拭身体的地方在厨房的灶炉旁边，因为取暖不便，一般家中只有这个位置有稳定的暖源，保持室内的温度，防止孩子赤身时着凉感冒。除此之外，本身这个厨房的布景就很有中世纪的味道，与其他异世界动画披着西方奇幻的外皮相比，无职转生的制作组花了很大的心思在考证上，担任了无职转生美术设定的加沙文惠美老师在推特上也提到过，自己比起设计花了更多时间在收集资料上，现在也还凭着兴趣在收集罗亚这个城市的信息。动画制作中美术设定这个职位专指背景美术，与人物相关的工作则由人物设计进行。在小说原作中也只能做到书很贵，人们的观念非常朴素暴力这样的描写，来让读者获知这个世界与通常世界不存在的小分歧。但是动画靠着这些背景，通过考察让观众明确得知伦理生死观念的淡薄有其背景因素。本期的考证来于 Reddit 上网友的信息，
Mark 也会进行一些补充。卢迪家跟村子里其他住户比较富裕，依靠住宅的占地面积还有家中藏书都可以看出这点。除此之外，卢迪家有彩绘玻璃制的窗户，在中世纪的时候，吹制彩绘玻璃被威尼斯商人垄断，价格非常昂贵，但由于教会的传销，装饰也非常好看，所以非常热门。就算是为了御寒用的平板玻璃，因为制作麻烦也非常昂贵。保罗虽然离开家门失去了贵族身份，但是也作为守护一方的骑士工钱不低，有些人家消费得起，普通百姓不行了。希洛菲家中就没有玻璃窗户，到冬天的时候就只能再钉上木板或者用百叶窗抵挡御寒。顺带一提，因为没有玻璃，所以现在的异世界也还没有镜子，只能用铜板隐隐约约照出轮廓，苦恼了后续会登场的一位角色。除此之外的日用品不如洛奇西的胖子，因为当时没有弹性面料，所以需要系绳子才能固定住。说完保罗家的宅邸，而伯利亚斯家的城堡就更加富有了。卢迪等人穿行的棚楼两面镂空，带着木质机构的悬挑可以从上方射箭攻击，不过现在遗迹失去了这些木结构，而各种家具的摆放都体现了伯利亚斯家的作为贵族不是一般的富有。另外，这个吊灯墙上的链子没了，作画监督白密还是有一书啊。卢迪第六话教学用的道具包括了算板跟蜡板，算板相当于我们的算盘，而蜡板则是造纸术发明前最常用的书写工具，用蜡写字后加热就能抹除，起源到了古希腊时期，很多欧洲人都不知道这东西的存在，所以这部动画在欧美的评分高是有原因的，毕竟连人家老家都给画穿了，总得给个好评吧。第六话这个集市的样子完全就是照着巫师三的诺城画了吧。当然异世界卫生条件还是不够优秀，动画第一话就有卢迪观察过家中的厕所，一般中世纪这种厕所都设置在高楼层，然后向下坠落，多了之后由家中的佣人或者附近的农夫处理掉，处理方法就是直接倒进护城河里然后流走。哎，莉莉亚也不容易啊。至于擦屁股，住城堡的有钱人会用布、海绵、丝绸，而没钱人家只能用麻绳一段一段搓了，所以异世界就是很臭啊，美少女都是带味道的。当然冈本学监督还是希望观众能够在异世界里体会到舒适感，比现实更让人舒心的风景，想让人躺在上面打滚的麦田，想让人放开脚步奔跑的原野，这样的愿望让制作组们让不耶纳村打造成了一个田园牧歌式的村庄。在动画第三话播出后，很快就有人指出了参考世界名画丰收的背景，还有一幕背景则是直接参考的指环王，这是致敬还是啥的暂且不论，但是这个制作组的参考资料涉猎范围实在是太广了，小弟实在是佩服佩服。 Nice。 回看第三话 OP 部分，带着主题曲旅人之歌，陆地在森林间漫步，体验着此生悠闲的生活，感受与浮躁的现代完全不同的悠然异世界，不仅让人舒心，假如美术没法把世界观做好的话，角色是无法活过来的。无知准生的动画目前也有好的打戏，但与之相比，这种日常细节的堆积更加完整地体现了卢迪转生之后的生活。无知转生与大部分跳过童年期幼年期的转生作品不同，花了很大的心思在这部生活的描写上，甚至被粉丝笑称家庭伦理剧，后续剧情家庭伦理的混乱跟中世纪也如出一辙，也引来了某位角色的吐槽，太残暴了。根据监督冈本学的说法，他们已经为无知设计了三种语言，按照剧情发展就是人类语、魔神语与兽神语，推特上还有大佬破译了这部分人类语，大概内容就是魔术的发动咏唱是必不可少的，越往古代咏唱就越复杂，越复杂的咏唱威力就越强。当然这些内容被卢迪吐槽都是骗人的，至于兽神语、魔神语在未来还有大用，还请大家继续期待。在无知转生制片人大泽信博的访谈中，他提到无知转生的魅力就像是在看异世界版的大河小说一样，大河小说是一种以家族世袭为主题撰写日本历史的小说，而无知转生的剧情也是围绕着格瑞拉特家族的变迁一步步展开的，略有大河小说的风味，所以制作组在小说前两卷与通常异世界小说奇幻冒险风格完全不相符的生活戏上下了很多的功夫，希望观众能够体会来到异世界不仅仅是建功立业的，更重要的是开启全新的生活。动画党目前可能对这个男主的观感相当差劲，就算马克看过原作也没想到动画组表现男主却有不少声音。无知转生的剧情比较慢热，制作组这些心思也让日常部分变得丰满起来，当然相对看奇幻冒险的观众来说，这部分内容可能就比较催眠了，不过放心，根据情报第八集将会是故事的第一个转折点，没有冒险的异世界怎么能叫异世界呢？还请继续期待吧。那么本期影片就到这里，如果喜欢的话还请点个赞并订阅，Mark将为大家带来更多的物质考察，我们下期再见，拜拜。